大当，你拿包子呢？我去医院看看阿姨，前两天她不是说想吃包子了吗？这正好有剩的，我给她拿2个过去。哎呀，你咋啥都往医院拿呀？这包都剩了，你还拿给咱爷？咱爷喜欢吃这样的，他在医院又买不着，正好这剩几个，我给他热热带过去。我早晨都没吃饭了，那你拿走了，那我吃啥？就几个包子，又不是啥好东西，你吃那别的不行吗？你都知道不是啥好东西，你还得医院拿？哥哥，要说的对，那包子咱自己吃吧。今天不是没有事吗？我的牛奶没有了，你给我买箱子牛奶浴，还有咳嗽药啊。这流感好了还光咳嗽，昨天咳嗽我一夜都没睡好。咳嗽药我有，上次我喝挺管用的，我给你拿去哈。要不是我看见这几个剩包子，他就拿给咱爷了。儿子，你今天做对了，要叫疼呢拿了几个剩包子到医院给他爷吃，这不笑话咱吗？妈妈，你现在就干咳吗？可有痰？咳嗽有痰，晚上咳嗽都止不住。那这个邦静的强力枇杷露给你喝吧，我上一次流感后咳嗽1个月，就是喝这好的。喝的懂了，这啥造型的？这跟个大鸡腿一样。人家那是枇杷瓶，它里边的原料都是道地药材，都有很严格的标准的。听起来怪厉害的哈。来嘛，你喝。那我出去买东西了，妈妈你记住，喝完半小时不要喝水哈。好。这个药不齁甜，也不糊嗓子，一口下去舒服多了。妈妈，你也疼着买东西，可就带到医院来。是嘞，我要不这样喝，他不知道买。妈妈，和你想教导。腾腾也不是喜欢吃包子吗？我给他煮几个新鲜的，你去买一条黑鱼，再给他炖碗鱼汤喝。妈妈，你一个人能行吗？昨天晚上你都没咋地睡。你去买就行了。好，我现在就去啊。深处在深处，一张小方桌，有一壶泥塑，一个身影从容的忙忙碌碌，一双手让这时光有了温度。太年轻的人，他总是不满足，固执的不愿停。老板给黑鱼吗？我来条大的。望着高高的天。老板回来了，为啥非要买黑鱼呢？腾腾也不是骨折了吗？我听人家说喝黑鱼汤恢复的快。哦，这样的。人搁医院里有着急，等一会儿你跟腾腾一路到医院来陪他聊聊天。好，我知道了嘛。可是你在敲打我的窗棂，听到这儿你就别担心，其实我过得还。妈，东西我买回来了，这天冷了，我要给你买一条保暖裤。腾腾，你来，这是我刚蒸的包子，还有黑鱼汤。刚才你买的纯牛奶给爷递来去吧，爷给你拎了。好，赶紧送来去吧，都快凉了。妈，原来你叫我买那东西是拎给俺爷的啊？你感冒咳嗽还没好，又蒸一个包子，你还多麻烦。那爷把你教育那么好，你小三的也不应该的吗？我看你天天工作忙，那爷想吃啥你跟我说，我做好你给他送来去。妈，谢谢你这么理解我。好了，那娘俩别客气了，妈这鱼汤都凉了，赶紧给咱爷送来去吧。好。爷，吃饭了。你怎么咋又来给我送饭了喂？这不是我做的，这让婆婆做好叫我给你送来的。又麻烦你婆婆干啥的？这医院里有卖东西吃的，随便买点吃就行了。那办不啥？哎呀，你只管吃好，心情好，养好身体就行了啊。就是的。腾腾，你可得记着，婆婆也是妈，有啥事都和婆婆商量着来。家里有老人帮衬着，比啥都强。好，我知道了，爷。可是你在敲打我的窗棂。